大的话。嗯，但是，虽然他第一场比赛啊，就是能感觉到他也是有一点疲惫，精力不太集中。对，对，落后两分。哎，要这个战术。嗯，突然发一个长，这是一个球，反正是打了一个自己一个措手不及。反正准备的比较充分。嗯。双方都到了重要时刻。许承浩这个讲解战术，对他那场双打实力，他好像不是很满意。不满意，对。他这个呢，实力非常贴近的这个队伍之间啊，你要是一旦给对方这个传，优势劣势一下子就扭转了。对，本来一下子能够解决战斗的，更精确一些，感觉更加灵活。亏来说呢，和横拍选手还是这个会有一些差的。发一个长的立球，这两板反手啊打得有点保守。的这个质量还是不够，连续三板反手，这个双面攻，但是总体来看，反手还是这个优势就比较明显了。有四分的优势，9-5。哎。好的，摆一个短的，好的，好的。然后他说他就希望自己有绿巨人这种能量啊，他的这个对线的不是很明显啊。你越焦虑，你手上的活肯定是就是越会出现这种问题。还是能力的问题。直拍选手的一些缺陷，就是改成阶段，这个直拍选手的这个优势呢，不断在缩小。好的，接下来抢攻。这球打得好。焦躁了。有点焦躁，这个心态不好啊。好的，但是依靠对方的失误来得分呢，毕竟主动权不是在自己的手上。反手抢攻一板，哎呀，9-11。那么樊振东以11-9赢得了。